因为喜欢李小龙，他把自己的名字改成了刘小龙。一身正气的精神，想帮助别人的时候，能有自己的力量去帮助别人。自从叫了刘小龙，他还真就靠小龙虾发了财。高深莫测啊，做龙虾做得比较好的一个神秘莫测的高人。喜欢李小龙，名叫刘小龙，靠着小龙虾从农村老家走出的他，竟然真的从初到南京的一条虫，变成了南京餐饮行业里的一条龙。欢迎收看《致富经》。今天节目的主人公名字很有意思啊，因为他从小呢就喜欢功夫明星李小龙，所以干脆他把自己的名字给改成了刘小龙。而且这刘小龙、李小龙说快了，刘小龙、李小龙，哎，您还听上去觉得差不多啊。但是自打叫了这个名儿，这个名字似乎还真的就有了神奇的功效。如今他不仅靠着小龙虾发了家，一年收入3000多万元。他也真的从当年的农村小伙成为了南京餐饮行业里的一条龙。这一天在刘小龙的店里，就像是在迎接一场盛大的节日。300多斤小龙虾，6种口味，摆成了一个直径1.8米的圆盘。你往高处站着，是没见过这么多龙虾还是怎么着？盛宴，见过龙虾，但没见过这么大的吧？对，40分钟之前。帅哥今天是第一个到的啊，我是第一个观众。是的，看着挺好吃的，应该不错，大老远就闻着味儿了。我就等着1、2、3呢，我这急够呛了都，你没看我都出汗了。您来多少时间了？哎呀，有10多分钟了吧？妈呀，搁这闻半天味儿了吧？就是光看吃不着，着急。想吃龙虾，先要比赛，而比赛的内容是刘小龙精心设计的。你看看出什么机关来了？好像这是壳，这是肉，是吧？啊！厉害哟！你分析一下。就是包的特别完整，对，大家觉得包成这样难不难？这个是高难度，高难度。怎么合作？你们俩想？他包我吃。你们俩平时认识吗？不认识，不认识啊。对啊。不认识的人，你就跟他合作了，都已经。这然后感觉好。然后还让人家包，你不得吃？这是一场让参赛者有些难受的比赛。剥完的小龙虾肉得忍着别往嘴里放。比赛不比谁吃得快，而是要比谁剥得又快又好。为了能把肉剥得更完整，有的选手甚至手都抖了起来。我觉得我这个挺好的，就是我手先抖，我摆都不会摆了。你为什么抖呢？我不知道，就是比赛就抖了。你是想到那个得奖的激动？心想我大奖马上要到手了，马上要拿到大奖了。对，看着是个汉子，怎么干活那么细致呢？我弄不出来啊。平时吃虾的时候觉得虾壳难不难包？你想想那个。平时吃虾根本不管完整度，只要肉是完整就行了嘛。是不是我这还可以啊？我包一个了啊，来第二个。最终，这位大哥在3分钟之内剥了2只小龙虾，因为剥得又快又好，他获得了刘小龙店里800元的代金券，而其他参与者也有200元的代金券。而今天的重头戏还在后面，现场300多斤小龙虾，每只都是个头在1-2以上的精品龙虾，每斤进价58元。成本就接近20000元的小龙虾，刘小龙邀请市民全部免费品尝，吃完为止。一个小时之内，白送近20000元钱的小龙虾，刘小龙为什么这么做呢？让北京人们就享受这个南方人做龙虾的这个吃法。这么多的品种，好多人因为爱吃龙虾，但不会剥龙虾，所以说我举办了这场剥龙虾比赛，就教大家这个知识，怎么去剥龙虾，剥得也好，吃得也好。喜欢就常来，谢谢啊。刘小龙出生在江苏省的农村。20年前，这个农村小伙不仅自己在南京站住了脚，还把村里上百号人都带到了南京。
很多人都参不透刘小龙的高明之处。他没有背景，不爱说话，又特别不喜欢交际，但就是这么一个外地来的农村小伙，不仅成为了南京餐饮行业里的人物，就凭着他老家的小龙虾，一年就能有近3000万元的销售额。高深莫测，大家都知道他是这个行业老大里面做龙虾做的比较好的一个神秘莫测的高人。我发的就是刘小龙的财，从我内心上确实发的是大财。就随着他做大，您也就跟着沾光呗。哎，对对对对，沾大光，沾大光。刘小龙不仅名字叫小龙，还真的就靠小龙虾发了家。人家这名儿怎么这么会起呢？刘小龙说，他这名儿可不是会起，而是会改。17岁那年，刘小龙进城了。刘小龙说，那个年代敢出来的都是胆大的。然而胆大的刘小龙进来南京的第一天就懵了，这南京怎么这么大呀？偌大的城市面前，刘小龙渺小的像一条虫。倍感无助时，他想起了一个人。这还是有了难度的。如今年近50，穿着皮鞋，刘小龙还能爬上这棵树。他说，这全靠他从小就喜欢功夫明星李小龙练就的功底。喜欢李小龙的精神，一身正气的精神。虽然你看到瘦，想帮助别人的时候，能有自己的力量去帮助别人。因为喜欢李小龙，为了给自己打气，刘小龙到南京做的第一件事就是给自己改名。然而从那天起，这个名字也似乎真的灵验了。刘小龙的命运不仅因为小龙虾而改变，他也真的从初入南京的一条虫变成了南京餐饮行业里的一条龙。从虫到龙，刘小龙是如何完成这场人生蜕变的呢？在南京，刘小龙先是开启了出租车，他有着村里人的淳朴热情，他帮老大爷赶过火车，挽救过跳桥女青年，他连年被公司评为先进，还被评选为南京市10佳出租车驾驶员。1997年，他用开出租挣到的第一笔钱，在老家洪泽区开了一家土菜馆。正是这次经历，让刘小龙捕捉到了一个从此改变命运的商机。刘小龙的老家洪泽区位于洪泽湖畔，湖中产小龙虾，当地人向来都有吃小龙虾的习惯。这是怕这个体力活，我感觉这个方向。我觉得我在家的时候就能吃这一铲子就不错了，结果在这儿是这么多铲同时在煮，铲这个还是个体力活呢。体力活。因为是产地，所以早在20年前，当地人吃小龙虾就已经是一件很寻常的事了。但那个时候还没有人把小龙虾当好的食材，当地甚至有穷人吃虾的说法。当年恐怕谁都没有预见，这个没人注意的小龙虾会在接下来的20年间身价倍增，很多人的命运甚至因虾而变。而这其中就包括刘小龙。2001年，正在老家开土菜馆的刘小龙发现，他店里并没有作为主打菜的小龙虾，却风头强劲。好多南京人真的是一车一车拖家带狗去吃小龙虾，完了一回南京了，不行，我要到南京去开。然后我说，这个龙虾在南京肯定会火。2001年，刘小龙借了20万。他把老家饭店连厨师带服务员整个搬到了南京。第三年，他的销售额突然猛增到了170多万元，突然就起来了，很厉害。他就一夜之间就突然，这个小龙虾说卫岗要吃龙虾，就到卫岗吃龙宫龙虾。哎，那时候都不理解，开车子到他那个去打包，打到我的酒店来吃。那我觉得奇怪了，这个龙虾有什么特别之处？一个从农村老家出来，在南京举目无亲的农村小伙，靠着什么一炮而红呢？刘小龙说，这全靠他找到的一种虾。这什么虾能有这么神奇呢？刘小龙说，到了批发市场上就能看明白了，他要找的虾也在那里。好，这
都开了，这么一粒子转就半了。老爷，老爷，都一样，就两个，你看，这两个趴着。就这两个，要不要？热闹背后更是一场买卖双方的博弈。刘小龙告诉记者，在这个市场上看着都差不多的小龙虾其实大有玄机，初来乍到的外行人根本摸不清这里的水深，好像不太干净。哎，对啊，干净，它这是原汁原味的，原汁原味。这个钳子怎么这么大呀？这个钳子大，虾子大，钳子就大呀。最好笑的，你看人大就是大呀，多么搭配。那为什么有白的有黑的呀？对啊，那这样白的有老一点的，就跟人皮肤一样的，有黑皮肤、白皮肤。第三，哎，对，这些商贩说的是真的吗？钳子大小真是个头区别，肚皮黑白真的是小龙虾的肤色吗？在一处商贩那里，刘小龙找到了他想要的虾。他家虾的质量不错，很干净，你看。这才是我要的虾，这种是顾客吃了，一时也想吃。刘小龙挑的虾是白肚皮小钳子，他说也正是靠着这种虾，让他在南京一炮而红。刘小龙找到的虾到底有什么高明之处呢？摆在面前的两盘清水煮小龙虾，个头一样，做法相同，通常在饭店里的售价也一样，但是却有着外行人看不出的玄机。对，你两个都对比一下。哇，这真的是不一样。但是这边的这个没有可能是这边洗完澡之后的样子吗？那不，他这个洗不洗，他都这个色，这个洗过很有可能，哎，干净一点。但是外面洗可以洗干净，里面。你是洗不干净的。二三，果然黑肚皮的虾剥开后鳃也是黑的，那么黑肚皮和白肚皮吃着会有什么不同呢？刘小龙先给记者尝了白肚皮的虾。就这种就是吃到一口就觉得很开心的感觉。对呀，就瞬间就开心了。黑肚皮又会是什么味儿呢？哦，我吃出来了。有什么感？有什么不同的？有一种味儿，土腥味儿。巨大土腥味儿，甚至有时候还有点像臭味。所以会吃的就是吃这种。对，但好多人不会吃。漂亮的一个虾，然后翻过来这个地方是。还是刘小龙说，白肚皮的虾是湖虾，通常是生长在大湖之中，水质优良，所以肚皮是天然的白色，而黑肚皮的是沟虾，肚皮黑说明生长的环境差。而虾的钳子大钳子小更是一个只有内行人才知道的诀窍。这两只虾身长一样，可钳子却有大有小，要看出其中的玄机，就要把它们的肚皮翻过来。钳子大的虾肚子上有两对小脚，而钳子小的虾肚子上却没有。而这种肚子上有小脚钳子大的虾就是公虾，而没有小脚钳子也小的是母虾。它的尾巴比公虾子大，爪子小，黄比公虾子黄度。要是金桥的时候是一半的价格，就是公虾只是母虾一半的价格。一半的价格。会吃的人吃母虾，不会吃的吃公虾。刘小龙只用湖虾，只选母虾，因为刘小龙知道他一个外地人在南京没个依靠，想立足唯一能靠的就是产品的品质。然而这还只是刘小龙在南京站住脚的第一步。2009年，凭借在南京街头的一个发现，刘小龙在南京当地迅速扩张，一年之内新开3家分店，生意最火时一家店一天就能收入15万元。刘小龙又发现了什么财富之道呢？到2009年，刘小龙感觉到南京当地的饭店越来越多，人们对吃的要求也越来越高，如何能在遍地的饭店中让人记住自己呢？刘小龙想起了在南京街头上看到了一个有趣的现象。那个龙虾馆，你一个凉菜都没有，我觉得这我说怎么龙虾还这么做，但是生意照样很火爆，照样还排队。只做一道小龙虾的小龙虾馆让刘小龙恍然大悟，
2009年，他将菜单上小龙虾菜品的比例提高到70%，在同行中率先确立了靠小龙虾一只单品打天下的经营思路。单品店便于复制，2009年，刘小龙一年就新开了3家分店。他带动了一个行业，就是做这个单一品牌的这个行业态，能把小龙虾做成一个品牌出来，他的战略，他的定位，可能不是我们做中餐的可以去立马就能学到的。到2014年，刘小龙的龙虾店已经变成南京当地的知名品牌。然而14年间，当年没人注意的小龙虾也已经摇身一变，已经成了南京的一个新标签。这的龙虾个儿更大，我们吃着更过瘾。吃龙虾必须喝酒，说句不好听叫喝龙虾必须吃酒。听说这的龙虾更棒，所以我们尊重过来。我可能怀疑你们是这街上哪个店的那个老板啊？我觉得是托。打包的小龙虾没毛病。然而，就在小龙虾餐饮火爆的背后，却有一个困扰整个行业的难题。一般是3月份吃到11月份，哎，他到冬天就关门了，有的龙虾就不做了。到了冬天时候你不开了，明年很有可能客人就不来了，流失了，那怎么办呢？这是就是每个龙虾店老板的头疼的问题。夏天火爆，冬天死掉，说的就是小龙虾馆特有的现象。这是由于冬天小龙虾产量低了，进价也高，很多小龙虾馆不挣钱，干脆就关了。已经在南京做得风生水起的刘小龙也躲不过这个难题。来南京后，他先后开了10多家分店，但全部都是只开一个夏天。然而就在2014年冬天，刘小龙不关门了，而且将这一年的销售额提高了30%。他更是同时经营起了3家全年营业的小龙虾店，而解决问题的关键就在一盆鱼。刘小龙发现，他小龙虾馆的主要消费群体是一些有经济能力、对口味有一定要求的青年人，食材新鲜、口味过瘾是他们对菜品的要求。新鲜的鱼切薄片，加入四川麻椒，吃起来鲜美又麻辣过瘾。针对目标消费人群开发的椒麻鱼，不仅可以降低冬天小龙虾的点菜量，也弥补了小龙虾利润低的问题。把我们夏季的爆款和冬季的这个能够相互的衔接起来，来弥补这个龙虾的不足，让我们龙虾呢旺季更旺，淡季呢也能够让老百姓品尝到龙虾的菜品。我觉得啊，他那个根深蒂固的那个地方是他的地盘，很多人说要做龙虾到他那个地方就没敢去的，为什么？你们做不过他，人家在那个呢，我做不过他，我放到那边我肯定会死啊，所以我们不会尽量开在那附近。这刘小龙啊，当年到南京只是想着能养活自己，但是现在他可不仅养了自己，一大家子几十口人，甚至有人说了，说他养了一个村儿。10多年间，刘小龙先后把自己村里上百号人都带到了南京，连村支部书记的弟弟都在他那儿打工。在刘小龙的老家，这刘小龙可谓是今非昔比了。刘小龙的车子刚一到村头，很多村民就赶了过来。什么一下车就叮咣咣咣咣一阵，哇，这是什么？这是欢迎我们的是吗？哦，谢谢你们。然后，但是我们其实经常去村子里面，都没有接受过这么隆重的欢迎。您，我看您专业打鼓多长时间了？最低50年，最低50年，您看看这个，这个最低50年这么专业，就是用这个，是一个树杈，人也老化了，东西也老化了。啊，这个树杈是用了得有50年了吗？这个才远的。10多年的打拼，刘小龙不仅改变了自己的命运，很多人的命运也因他而改变。他把家里带好。然而就在2015年底，一个朋友的一番话给刘小龙泼了一盆冷水。他说：刘小龙，你留什么？你到北京看看去。我说什么意思啊？
我说南京做这么好，牛这么牛有什么用？去北京看看呀。去北京看看，看什么呢？听了朋友的话，刘小龙买了张火车票就直奔北京。下午3点，刘小龙到了北京的簋街，这一看，真把他给看懵了。懵了，真的懵了。下午3点多钟，三点多还想排的，我说不至于吧？我3点多钟还能吃小龙虾吗？他就是在吃小龙虾。簋街之行就像一盆冰水，从头到脚给刘小龙砸了一激灵。说我迟早一天，刘小龙也要回到簋街开个龙虾馆，我是当时就这么想了。然而北京哪是个说来就来的地儿呢？北京的簋街更是上演了小龙虾爆红传奇的圣地。簋街卧虎藏龙，刘小龙凭什么敢来这里比划比划呢？然而刘小龙铁了心了，他还就认定簋街了。2016年，刘小龙收到消息，簋街上有一家商铺几小时前刚刚挂牌出租，从听着信儿到签合同，他只用了3天时间。这个刘总真想得起来到北京去开这个店啊、哦，真的是的。然后说，亏本的日子在后面呢。咱现在北京小龙虾，我不知道北京他的理念吃不吃小龙虾。首先，我们对那个北京那个市场，我们不是很了解。当南京的很多同行还搞不清楚北京人到底吃不吃小龙虾的时候，刘小龙已经在北京吃小龙虾最火的簋街砸下400万。当年的北京之行虽然看傻了眼，却也让他看出了北京小龙虾的商机。刘小龙发现，虽然同为小龙虾，但北京跟南京的做法却是两码事。北京的小龙虾叫麻小，口味以麻辣为主，顾客吃的就是一个辣的过瘾。而南京的小龙虾更注重吃虾的那口鲜味儿，随便哪家的菜单上小龙虾的口味就有10多种。哎，有了，这个一开始觉得像是火山在喷发一样哈。对，这个冰镇龙虾其实讲究一个腾云驾雾的感觉。这个我觉得聚会的时候很有气氛，这个菜特别有气氛。对对对，就觉得是很多美女在这泡温泉的感觉，一个个都伸着胳膊在这儿。为了在簋街上有个华丽亮相，刘小龙一到簋街就举办了各种突出南京小龙虾特色的推广活动，甩出南京牌。目前刘小龙带着老家人已在北京开了2家店，2016年的销售额达到3000多万元。在南京的这个消费者心目当中呢，成为了一个精致的招牌，特别是呢，他有这种愿望啊，走到首都北京，能够把江苏的各种不同制作方法的龙虾能够带到北京，让大家呢对龙虾的这个产业啊有一个全新的了解。刘小龙的发家史啊，更像是这20年来小龙虾餐饮行业发展的一个缩影。刘小龙的成功，除了他的真诚朴实，还有一份不但敢想，想到了就去做的果断。如果没有当初啊一拍大腿说上南京就上南京的勇气，没有在别人还在怕这怕那的时候非要挤进北京的猛劲儿，刘小龙也不可能占领先机。敢想敢干，有勇有谋，这是他成功的关键所在。好了，观众朋友，您在收看农业节目的同时，不要忘记拿起手机参与摇一摇互动，打开微信点击发现摇一摇摇 TV 获得惊喜福利。想了解节目的更多内容，请关注我们的官方网站农事网，农事网官方微博、微信、移动客户端，同时欢迎登录央视网浏览查询。你还可以直接扫描屏幕左下方的二维码关注致富经官方微信，获取更多致富信息。广告之后，我们一起来看致富经下期节目为你安排了哪些精彩内容。他用一支独臂闯天下，因为一个商机，他在令人恐惧的乱坟岗里住了4个多月，没有踏出一步。他爱上了一个够不到的女人，这成了让他坚持下去的最大动力。他从几头小猪起步，7年之后销售额超过2000万元。看现实版的杨过如何赢得财富，抱得美人归。